彤彤明天就要过8周岁生日了，我要打算给彤彤做一个生日惊喜礼盒，先去买零食。挑选一些彤彤喜欢，而且也能做礼盒的零食。选了这些个，然后做这个漂亮的盒子。盖子做好了，这是个4层礼盒，再蘸上零食。玩火，打一个漂亮的蝴蝶结。生日快乐！怎么样，你们觉得这个礼盒彤彤会喜欢吗？期待明天彤彤的8周岁生日。